老婆，就是画财神妆的转运，你赶紧起来画一个。真的吗？但是我不会画。没事，我教你，我看了很多教程。好嘞，开始吧。先给皮肤补水，底妆我自己来吧，一会儿你教我彩妆就行了。OK， 底妆想要方便又持妆，一定要用上我这款不用定妆可以自动定妆的粉底液。一定要拿一个完全湿透水捏干的粉扑，给它这样均匀的拍打开，来看一下粉扑走过地方皮肤好不好。用它之前呀，咱只用清爽型的水乳就行了。你的水乳在脸上完全的吸收了，干爽了，不黏腻，再去上这款粉底就可以了。不需要隔离防晒妆前乳了，它含有十几种的养肤成分。像我是暗黄的皮肤，我用的就是自然色，给它两三分钟时间，用手摸着，干爽不黏腻，它就自动定妆成功了。这边是用过的，这边是没有用的。你家的粉底是不是化完妆脸都不敢碰？看看咱们的，真的超级的扒脸。现在我把这边脸咬，哎，没想到吧，它是防水的，你喷了没有用的，你看一下，你去游泳都没有关系，出油出汗不会流白汤。平时咱出油出汗了，你就像我这样拿纸巾给它这样按压蘸掉。来，咱看一下纸巾上是不是只有水，没有任何一点的粉。再来看我脸上是不是刚才什么样，现在还是什么样。不用你打任何的定妆产品，跟你男朋友亲亲抱抱举高高，也不用担心你的底妆会沾他的衣服了啊。这边底妆也画上，咱来画个彩妆，先打个提亮，面中饱满有福气。好嘞。鼻梁必须高挺，遇事有贵人。不高了吧？呸呸，眉毛画圆润一点，和气又生财，眉尾往上飞，代表我们运势也往上飞。涂个粉色的眼影，招财又聚宝，感谢王上阳，遇事成功与幸福。卧蚕画大一点，把财富兜住，画个兜兜的下巴，兜财又兜福。画个大红嘴巴，红红火火。财神妆完成，弄个头发。今年过年不化妆，要画就画财神妆，安排。一定要去试一下这款不脱妆可以自动定妆的粉底液，一定要按照视频里边我教你的正确方法去用，你真的会爱上它的，从此你都不想换底妆了。